OK， 那我们就请回到我们中间这边的位置给您。那我们请这里的美食最让我惊艳的就是每一道料理你都可以见到三丽鸥的明星。对，像是还有 Hello Kitty 的咖喱饭，还有苹果酥皮，那个酥皮千层派。对，我自己刚刚其实已经装了一个在肚子里面Hello Kitty 咖喱饭在我的肚子里面，真的我可以挂保证超好吃。如果是的话要第二期，第二期，第二期，